欢迎收看《寰宇全世界》，带您走进全世界。全球各地的观众朋友，大家好，大家平安，我是何荣。两岸大事国际焦点，深度剖析，打开视野。透过 YouTube 收看朋友，请您帮我们按赞、订阅、加分享，动动手开启小铃铛。也欢迎您告诉我们在哪个城市打卡收看。欢迎大家多多的表达您的观点与意见，跟我们互动交流一下。好，来欢迎今天的三位来宾。首先是前大使、资深外交官金文基大使。何荣好，各位朋友大家好。另外，政大国发所助理教授王安雅老师。主持人好，大家好。还有淡江大学战略所副教授林友老师。何荣好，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好，这个礼拜还是关注在伊朗，因为全球的焦点现在都锁定在中东。美国跟以色列两国呢联手攻击伊朗啊。军事打击现在已经快要进入第3周了，而在这2周以来呢，美国我们看到他们一直加大打击力道，就连川普自己对外发表谈话时也说，这个打到现在了，美国也发现没什么可以打了。好，但是伊朗呢周末也发动了第44轮的军事行动，并且声称他们摧毁了中东70%左右的美军基地。伊朗革命卫队表示，第44轮军事行动代号叫真实承诺4，总共发射了像是霍拉姆沙赫尔、还有海博尔谢坎以及法塔赫、伊马德跟卡德尔这些大量精准制导武器，还有超重型飞弹以及精准制导的无人机，对以色列北部基里亚特、什摩纳、赫特拉还有海法的军事基地，以及呢美军的海军第5军基地跟美军在中东的其他基地都进行了打击。最新的消息呢是半岛电视台也跟这个美联社都有报道，说美国驻伊拉克巴格达大使馆在周末也传出遭到伊朗的攻击。而英国卫报也报道说呢，他们是引述多名以色列安全部门的消息人士指出，以色列在攻击伊朗的时候并没有一个现实的政权更替计划，原本他们是期待空袭之后能够引发伊朗民众起义推翻神学式政权，但更多只是出于一厢情愿，也就是开打有计划，但是打了之后怎么收场没有想过。好，那么以色列国防与情报高级官员也表示说呢，现在最重要的是焦点在于这个440公斤的浓缩铀哈，这是如何检验这场战争如何结束是否成功的最明确的试金石之一。因为呢，他们必须确保，要么这些浓缩铀被移出伊朗，要么就是呢出现一个让以色列跟美国都有充分信心能够严格控管这些材料的政权。言下之意，以色列就是要彻底根除伊朗对于中东地区的核威胁啊。但是到目前为止，我们看到伊朗还是有反击能力，而且呢，这440公斤的浓缩铀可以制造超过10枚核弹头的这个浓缩铀呢，也还没完全被控制。那美国跟以色列呢，尤其是美国对于发动这场军事行动最终要达成的目的你看到这个川普接连几天来的口径一改再改。随着伊朗也开出条件，因为伊朗最近不是有这个接班人也开出条件说要承认伊朗政权，然后呢要美国赔偿但是这场冲突要怎么收尾呢？会不会就是像我们先前大家讨论到的，什么时候开始是美国跟以色列来决定，但什么时候结束是伊朗来决定呢？林老师。这边的话，我们先从整体的一个战况来去跟各位做一个说明。到现在来看的话，我个人会觉得前面一开始没有错，这个美国感觉好像就是一个力量充足的一个拳手，他已经把这个小个子的这个拳手，这个我们玩 boxing 都知道嘛，他把他打的已经差不多了。他本来想一拳就打趴，他想要那个 TKO 一拳击倒，技术性击倒。可是现在来看的话，伊朗他没有正面去跟你对抗。或许在第一回合，伊朗感觉被打的这个全身就是伤了，但是现在伊朗他也知道，我要跟你耗下去，他就好像是一个还有一些实力的拳手，但他现在不跟你到场中央，他往后退，他退到我们看过拳赛的那个中后场的地方，等你过来。跟你做一场近身肉搏，对，所以他现在要打的就是说，你要不要登陆？你要陆战打进去？如果你只是靠现在的空袭跟这些空中的打击的话，他还是有能力跟你耗。那这个耗的话，他怎么耗呢？我们看到他用了很多一些不对称的一些武力，不管是这个无人机还是一些飞弹，偶尔打他几发啦，或者是说他的无人机去攻击这些海上的这个霍木兹海峡几艘船啦，他用这个方式去造成你美国现在一个你要打不打都在一个进退。他们有学到教训就是有保留战力对，我会觉得这一个的话，现在伊朗他现在知道，他跟这个之前伊拉克等等都一样，他看过这些历史，他知道说他要如何。现在最重要的不是跟你美国这边对抗，而是内部维稳。
所以我们看他最快速的就选出了他那个二儿子嘛，那个次子来继续担任，就是他至少的是他说明了现在伊朗不是一个权力真空，对，即便我的这些高层被这一个可能暗杀了以后，但是我依然可以对我内部有一定程度的控制力。那美国跟以色列也知道啊，所以其实他之前就是不管是库德族还是这一个亚塞拜然，开始有一些地面的一个行动，但是内部会不会有这些人群起这一个要推翻神学士去支持这亚塞拜然？这个可能有机会，但至少不会在这个立刻看到。所以我会认为这场战争有可能还会有1-2个礼拜的一个左右的时间。主要还是要去看现在伊朗内部的一个状况。关键在伊朗内部，伊朗的内部的政权能不能去掌握？那你至于说这个浓缩铀呢？其实反而现在浓缩铀对于伊朗来说是有一点烫手山芋。就我们说这个怀璧其罪，而最重要的问题是在于说，他有了这一个铀，会变成美国，他就认为你一定有可能会制造核弹，对周边、对以色列造成一定的一个损害。所以其实现在这个浓缩铀，说实在，就算它有，但是现在的伊朗还有这样提炼的能力吗？我们看从去年的这午夜重锤的这个军事行动，它的一些攻击是让伊朗其实它现在即便有了这些核子的一些原料，但是它是不是有足够的发射能力、投射能力，这点还是未知数。所以我个人会觉得，现在就这个伊朗来讲的话，它就在一样是要打一个不对称的作战，就是以拖代变，用这个方式去看川普是不是要去跟他做个谈判。那刚刚有去提到的一点就是，好，川普可能要承认神学士的一个政权。那这里的话，我个人会认为，对川普来讲，承认或许是政治因素，但对于川普来说，现在你第一个，伊朗的经济可能已经被攻击的差不多了，你没有能力去资助真主党，去资助这一个我们说的也门胡塞组织，等于说让以色列少了一大半的心腹大患。第二个就是石油。这一次我们有去看到霍木兹海峡也好，或者是现在的一个美国有去攻击到一些伊朗这炼油的一些设备。未来如果伊朗把提炼石油或提炼原油的能力交给美国的话，就像美国控制委内瑞拉，对于川普来讲，他等于是有了自身的石油之外，委内瑞拉，另外一个是伊朗。他控制这两个，对于川普来讲，他就等于控制了世界的石油。而且现在美伊双方所开出来的条件，说川普叫伊朗无条件投降，跟伊朗现在开出3个条件啊，都是彼此不可能会接受的这样的一个条件。所以呢，就继续的下去。但是尹勇老师刚刚特别提到是，如果美国发动地面部队要来摧毁或者是要来夺取这个浓缩铀的话，也必须要考虑的是代价问题啊。那以色列总理纳坦雅胡呢，最近也抨击啊，说这个接任伊朗最高领袖。也就是这个穆吉塔巴，那么也就是前精神领袖哈米尼他的次子啊。他说呢，这个穆吉塔巴呢是伊斯兰革命卫队的傀儡啦。那对于这个穆吉塔巴会不会成为攻击目标，纳坦雅胡也说呢，对于任何恐怖组织的领袖，我都不会签发寿险保单。他是用这样的方式来形容啊。至于呢，以色列要怎么做，我不打算在此发出确切的讯息。那纳坦雅胡这番话呢，也被外界解读认为说是暗指即将要展开另一波的斩首暗杀行动。而纳坦雅胡同时也透露啊，他跟美国总统川普几乎每天都热线通话，双方的沟通非常自由，显示美伊两国在这场冲突当中的协调仍然密切。最新有一个外电消息，就是呢，美国国务院也寄出了一个悬赏令，鼓励大家能够来检举，能够来提供情资，要特别把这几个伊朗的头们悬赏的金额呢是1000万美元，至少你提供这个相关的情报，只要是这些可能接班的或者这些有可能是伊朗这些领袖们呢，他就要一一的把他们斩杀掉。好，那就算最后真的把这个现在的接班人，也就是穆吉塔巴给干掉之后，难道战事就会因此结束吗？那是。不会，因为他已经干掉48个了，也没结束啊。对啊，对不对？你现在才10个了。对，所以现在的问题就变成就是说，我们今天做一个期中盘点吧。就是说，川普被人家批评的，就是说他的战争的目标一直在变。而且就是说会变的原因，就是因为他所有的战争目标都没有达成。对，而且他中间有很多说谎的。被自己拆穿自己的谎言，这感觉像见招拆招那种感觉。去年6月，他说我已经摧毁了这个所有的这个伊朗的核设施，对，人家说没有，他说我有，
结果现在又多出来这440公斤，结果你现在又要再去摧毁一次，那你不是证明你去年6月讲的是谎话吗？那他的这些战争目标一开始就我要摧毁核设施，后来要摧毁什么？要摧毁他的导弹设施。然后最后要什么？要伊朗的人民来推翻暴政。然后呢，现在又要怎么？要伊朗的这个政权转移。虽然他都否认他自己所设定的目标，可是不管怎么样，这是我们都这一段时间我们大家都密切关注，结果这些目标全部没有达成。对，全部没有达成。然后呢，我们今天讲44轮的攻击嘛，在19轮的时候。那西方的媒体全部一起跟着以色列跟美国做了一次大的宣传，就是说，伊朗的回击能力只剩下10%了，打不下去了，打不下去了，快完蛋了。结果还是继续打。对，然后川普说，没有我同意的话，你们最高领袖那就是没有用的。就人家写了穆吉塔巴有经过美国同意吗？川普就说，我不是同意他的，你不是同意他又如何呢？对。那其实美国现在一直在做一件事情啦，那到底有没有做，还是在唬人啊？就是升高战争的力度、强度。对，升高战争那个 escalation， 我讲就是2个面向，一个是它的打击的强度。我本来是用1000磅的炸弹，我现在用5000磅的炸弹炸你，继续加强。另外就是扩大打击的范围。那我想看，就这10几天，那个最近的美国国防部说，我已经打了5500个目标了。我老天呐，5500个目标，你的范围怎么加大，对不对？而且，这以色列只不过打了几个油槽，美国就受不了，就开骂了。那你的范围没有加大。那最近这个对照纳坦雅胡，刚刚我们提到他这个说什么暗示要斩首，另外就是川普最近的说法，大使觉得是不是？有在酝酿一个，就是以色列呢，现在要开始另一波的斩首行动，然后让美国退居到第2线。有斩首现在就是效果不大，你再斩首也效果不大。现在你已经把你现在这一波打击已经把伊朗人民团结起来了。对，现在已经不是在政权的性质了，现在是民族主义的抗争了。是你要不要灭亡他这个文明了？所以谁叫你一开始就把人家的女子学校打掉160几个学生，而且你还否认，你这不是把伊朗人民都团结在一起了吗？对。现在他要打民间目标的话，那最近把那个油槽打掉30个，伊朗天上下的雨是黑色的，然后呢会造成这个长期的疾病。你是针对伊朗政权还是针对伊朗人民啊？对，所以就变成这个战争越打的，我觉得美国就越打的怎么讲呢？越不利于他自己达成的目标。对，所以我们现在看到最近这个伊朗也回敬美国哈，就是打一些非军用的相关设施，包括像杜拜的金融中心啦，还有就是除了军事基地以外的哈一些美国在各地的大使馆。好，那也确实造成了心理上的不安。哎呀，老师，我继续请教您哈，因为现在我们讲说川普的态度一直反反复复的哈，白宫内部对于这场战事其实中间错综复杂的权力斗争这个拉锯也牵动到川普的立场出现反复，这是根据路透社的最新报道。那包括呢，这个路透社提到说，包括像是白宫幕僚长威尔斯还有副幕僚长等人在内的这些政策幕僚提出类似的观点他们同样要提醒的就是要小心这个高油价造成的政治效应，所以他们主张川普应该对胜利做一个狭义的定义就好。那释出对于这项有限行动接近尾声的讯号，但是另外一派呢是强硬派的那这个强硬派呢，像是共和党籍的联邦参议员就是 Graham， 还有包括科顿媒体评论员 Levin 等人呢提出相反的主张，他们认为应该继续的军事施压伊朗，那强调呢必须要防止伊朗取得核武，并且对美军跟美国船运受到的攻击给予强力的回应。还有第三股力量是 MAGA， 就是这个川普的民粹派基本盘的支持者，像是班农还有这个 Tucker Carlson 这些，他们都劝呢川普跟高层幕僚避免卷入另外一场旷日费时，而且是一拉关于这个战线持久的中东冲突又来了怎么办？所以怎么看这三股势力的角力，他们如何影响川普的决策？这个延续刚才两位老师讲的坦白说，这个台湾是美国的儿子以色列是美国的爸爸，这个阿公叫这个老爸做事，孙子真的不好智慧那这个美国的 MAGA 是反对 interventionism，
因为它会 derail 这个 American First 的 priority。那这个战争应该是比照这个 Desert Storm， 就是说川普最后应该是在4月中前，他会达成一个 ceasefire。那这个呢会有一个 settlement。现在战争才打了2周嘛，哈，美国这个Patriot、THAAD 1/4的库存都没了。那伊朗的 drone 只消耗了3%，那 Patriot 1枚要300万美金，那这个伊朗的 drone 的成本是不到2万美金，但它卖给 Russia 可以接近20万美金哈，所以打仗是打钱，川普不会这个跟钱过不去。那谈判呢，就是打到哪里谈到哪里，那要帮对方写一个胜利宣言，所以川普会有一个 off ramp， 他会有一个说法去 ceasefire， 比方说不发展核武，那你如何不发展核武？有各说各话的空间，还有什么时间多久不发展核武？有一个空间在那边，是，所以again 就是说谈判，他是要把价码拉高，最后一个 settlement， 然后要想办法替对方想让他怎么样，可以跟对方的人去解释他如何取得他所谓的胜利。确实哈，这个刚刚安阳老师讲说，打仗是打钱，而且川普绝对不会跟钱过不去哈。根据现在最新的一些统计呢，那收集各方的数据哈，光是这2个多礼拜以来，其实大概已经打了超过100亿美元了。虽然对美国来讲是小钱啦，但是呢，这笔钱也不能说是很小。OK， 所以呢，继续打下去呢，当然对于金钱上的损失会非常的惨重。好，那同样的，等一下回来呢，就要来看的是，现在又谈到是国际原油这个价格受到荷姆兹海峡的封锁影响，怎么看？马上回来。中美互动牵动全球，美中竞争，地缘争霸，外交、军事、科技、经济，多元观点，权威分析。一同掌握2026全球新秩序、新赛局。每周6日，寰宇全世界带您走进全世界。好，回到节目继续来关心的是美以联手攻击了伊朗，而伊朗现在放话也威胁说要封锁整个荷姆兹海峡。高盛这家公司呢最新上调了2026年第4季的国际油价预测。高盛他们认为呢，荷姆兹海峡石油运输受到阻碍的时间恐怕会延长，进一步会推升油价继续的往上涨。那如果3月期间海峡运输持续受到压迫的话呢，现货油价可能会突破2008年以来的高位，也就是会升高到每桶147美元以上。为了要抑制这个伊朗战争所导致的飙涨油价，美国能源部也表示说呢，美国将会从战略石油储备当中释放1.72亿桶的原油。这项决定呢，也是国际能源总署承诺释放4亿桶原油计划的一部分。另一方面，美国财政部也发布了一项为期30天的许可证。那许可什么呢？允许各国可以购买目前滞留在海上的俄罗斯原油跟石油产品。所以，我们从经济的角度来看因为从军事的角度，你不知道他什么时候会停止。美方，尤其是川普，什么时候会宣布这个行动已经达到了他们的目的。可是，如果从经济角度，因为刚才安雅老师也特别提到，川普不会跟钱过不去的。所以原油价格一旦飙涨到多少您觉得会影响到川普对于整个伊朗战事的这个决策，甚至可能会危及到他现在政权呢？好，那个战前石油大概是60到70嘛，IRGC 希望拉到200，那美国在100就出手嘛哈，那应该是有机会到这个140了哈，但是1年以后应该会降到80以下，因为美国现在在做一个 swap， 它现在利用战争财，它实际上可以高价卖油。然后呢，1年之后的时候可以低价再回补库存。所以先前我看到一些报道，就是80是一个最标准的一个位置。好，但是现在已经没有办法维持在这样的一个平稳的情况之下，因为我们知道说荷姆兹海峡一旦被封锁，现在很多的商船虽然听到说有美国可能会有机会出兵来护航，海军要来护航，让他们能够通行，可是呢，心里多多少少会受到影响。现在就会看到说，
这个油价会不会导致通膨？因为美国除了川普自己本身要面对国际上、外交上的压力，他也得面对美国国内经济会不会因为通膨的影响。美国劳工统计局啊，他们最新公布了一个数据，显示说2月份的 CPI 这个通膨率呢，年增2.4%哈，跟市场的预期是一致的。那按月上升了0.3%，那也符合经济学者的预估。虽然说通膨的数据没有出现太大的意外，不过也有分析师指出呢，这些数据所反映的是战事爆发前的这个价格情况。好，所以呢 ，Annex Wealth Management 的首席经济学家叫 Jacobson 呢，他就认为说，2月通膨原本正朝着降温的方向来发展，可是现在的中东冲突已经改变了市场啊对于通膨前景的看法。那也就是说，在通膨的议题上，安老师，你觉得如果这个原油价格压不下来，持续走高的话，势必就会推升通膨的力道，是这样吧？对，诚如您所说哈，现在通膨预期是拉到3%以上嘛。那事实上除了油以外，还有气，像卡达，它供全世界20%嘛哈，台湾有1/3的来源都是卡达来的，所以台湾要很小心。那这天然气是这样，就是说它也是肥料的重要来源，所以现在是春耕的时候，所以今年的粮食价格一定会往上涨。那再来就是说，美国利用俄乌战争的时候，已经打开了那个欧洲市场，因为美国是天然气大国嘛。这一次中东战争也会打开亚洲市场。那所谓的美国的通膨预期，就是说，当这个 Kevin Walsh 他这个担任 Fed Chair， 美国现在的这个 Fed 的 balance sheet 大概有4个 trillion 太多，那就相当于是100个 basis point 的宽松，所以它上来以后会用 QT， 然后就会把这个通膨预期往下压。OK， 现在对于这个荷姆兹海峡封锁跟反封锁哈，这个各界有不同的看法。当然呢，对于美国来讲呢，川普也说了，很快的时间美军就有可能有机会要来这个护航啊，所有的商船。可是呢，也必须要思考的是代价的问题。而且呢，美军在波湾这边整个海湾它的军舰跟航母的调度会不会有影响呢？美国海军研究协会的新闻啊，这个他们就报道说呢，美军福特号航母12号在红海发生了一起火灾。那中央司令部呢，随后在 X 这个上面就发表了声明啊，他们证实说火警是发生在舰上的主洗衣间，并且强调呢，这是一起非战斗相关的意外，不是被打了，只是内部的一个洗衣间的问题。那所以呢，火势受到控制。可是新闻也更指出说呢，福特号的操劳血汗程度啊，可能会创下历史新高。为什么？因为福特号的部署呢延长到4月中旬的话呢，它就会打破一个记录，就是由林肯号在2020年所创下的，在294天越战后最长航舰在海外的部署记录啊。所以现在美军航母呢，因应在中东的局势，他们也面临了所谓的轮调问题。怎么看这个航母，特别是航母上的调度问题 ？OK， 我们刚刚有看到，其实虽然说这个航空母舰它可能只是一个洗衣房的一个意外嘛，但是其实之前有另外一个新闻是说，它好像在这一个厕所上面也有一些状况，所以其实这些都可以看得到，你一个航空母舰它是个海上长城、海上巨兽，但其实它里面的一些管线内部有一些地方是可能会需要进行回去大修的一个状况，对，必须要靠港，要靠港，甚至你要回到那圣地亚哥，还不是说你在这一个日本横须贺就可以。那这一些其实我们看到机器或者它内部都会有这样的疲劳状况，更何况是人。那过去的话，或许说早期来讲的话，什么小鹰号啦那些航空母舰可以在香港这个停靠，然后就是上岸度假，或者是到新加坡或哪里。可是现在的话，香港基本上是不太可能了。可是今天美国的航空母舰，他们现在面临的问题就是说，船可能没有像过去那么多。同样的，它的这一些人手也没有那么多了。你说你可以用补给物资就源源不绝的送到前线，送到航空母舰，这个没有问题。但是你人总要休假吧？因为航空母舰它毕竟是一个紧张，或者是说实在，它就是个小的一个城市，你那么多人在这上面居住，总是会这一个想要上岸啦等等，轮调一下，对，轮调。但现在美国有这么多的人可以去做轮调吗？而且其实我们可以去看到，就美国川普上来之后，不管是我们不讲别的。
言讲2026年就好了，从委内瑞拉啦到现在的一个中东啦，所有的一些军事上面的一些冲突都会需要这些美国大兵、这些水手来去支撑。所以其实现在来看的话，他们如果说没有办法去做到这样子的一个轮调休息的话，会不会反而会更容易会出现一些海上的碰撞意外？所以其实我这也是回归到我刚刚其实一开始有讲的。说实在，现在美军真正会去接受到这个伊朗的攻击而丧失生命的，其实比例不高。但是美国3架战机被自己人打下来，美国的一个内部非常多一些，或是我们最近有看到这个加油机好像有一些意外。当你的人在疲累的时候，很多时候不用别人来攻击你，自己内部的运作就有可能会因为出现一些意外，而导致你有可能会出现的一些上升，或者是一些冲突，或是一些机械的毁损。那其实这一些也是现在伊朗在等的，就是如果我把时间拉长，看你美国可不可以跟我耗下去，因为毕竟他是以逸待劳嘛，我就在自己的家里面等你。可是对美国来讲的话，它毕竟是一个远渡重洋的打击，所以其实就现在来看的话，航空母舰它或许它没有办法说这个做到这样子的一个长期支持，可是美国它要如何去做一个轮调，让它的一个世界的一个战力去做到一个平衡？我个人认为现在比较有可能的，或许会是在第7舰队，就是所谓的印太司令部这边的一些海上的兵力，有可能会做一些移动去支援中，因为我们看它中央司令部嘛，这一次在中东是中央司令部，有可能会由印太司令部去支援中央司令部。因为毕竟对于现在的一个印太局势来看的话，或许在川习会的前提之下，双方目前来说并没有那么剑拔弩张。对，确实啊，在周末也传出哈，就是说在驻日美军这个部分，有一部分的人力现在呢也有可能会调往到中东去，可能就是做人力的一些支援啊，来调换。他可能有一些目前看到蛮多，他是海军陆战队，那是不是说什么有一些评论说要准备2栖登陆？我个人觉得其实几率不大，但是这些海军陆战队有可能是去保护他的一个驻外的使馆，还有就是在中东这一边想很多的一些海外基地，因为对美国来讲的话，很多一些海外基地或者是一些海外的一些单位的防卫，它不完全是由宪兵来执行，是由海军陆战队。是驻外使馆，这个比起美军基地来讲的话，它相对来讲防卫性就比较弱，比较低一点哈。那当然，川普呢对于这个荷姆斯海峡会不会被伊朗封锁，他也在放狠话哈，因为9号他表示说呢，如果伊朗胆敢封锁荷姆斯海峡的话，美国将会以20倍来回击，就是打到让伊朗无法重建。而贝森特哈这个美国财长呢也接受在专访的时候呢，他说只要军事上可行啊，除了要打击伊朗以外呢，美国海军可能会跟国际联盟合作，为通过荷姆斯海峡的商船这些船只来提供护航。好，可是重点就在于只要军事上可行这句话。那军事上如果不可行呢？那怎么办呢？好，所以美军顾忌的是什么？大使觉得，美军估计被击沉啊。对，荷姆斯海峡，万一一旦军舰受到攻击，最窄的地方30几公里啊。他不要导弹，也不要无人机，用岸炮就可以把你干掉了。对，所以美国海军一直不同意啊。对，现在美国的舰艇是躲在1000公里以外啊。对，现在的战场已经不是，现在战场跟他的打法已经完全因为武器的关系完全改变了，基本上都是超视距攻击。什么叫超？都是眼睛看不到的，都打得你眼睛看不到，你也不晓得那个敌人在哪里，对不对？那你也不需要看到敌人，都是超视距，都是200公里以外的地方。那甚至都是现在伊朗打的都是1000多公里了，他打以色列都是上千公里啊。对，都是超视距的，就2样东西，一个火箭，一个无人机，改变战场所有的现况。对，那前一阵子西方媒体一直在报道说伊朗要赶快买 CM-2301中国大陆的这个外销版的鹰击12，反舰飞弹。那鹰击12而已啊，而且外销版中国大陆现在是鹰击21啊，12上面还有15，还有17，还有21啊。那只要连鹰击12这种武器放那，都已经会决定战果了。那所以我认为，基本上这个荷姆斯海峡的命运就跟将来台湾海峡，如果两岸不幸打起战争，跟台湾海峡一样，没有国家军舰敢跑到这个水域来了。对，大使提到这个，就是身在台海的我们，从这个当中可以看到什么？看到就是说，其实战争形态已经改了啦。你去买什么布雷车啊？你去买那个布雷车，你去买一些水雷啊什么，跟战争没有关系。战争就2样东西，一个导弹，一个无人机。那再多一点，还有一个叫远相火，你大家听过，就远程相似好火箭弹。
远火部队的那个远火，对，所以都是超视距的，你根本看不到。那这个东西，美国现在动都不敢动，所以荷尔姆兹海峡只是伊朗手上掌握的，也不是王牌，只是他的一张牌而已。我告诉你，真正伊朗掌握的王牌是什么？也是远距打击，打击什么呢？先打储油槽，这些海湾国家的巴林啊、阿曼啊、这个科威特啊、那个阿联酋啊，还有沙特，他们的储油设施。第二个打什么？第二个打你的石油相关设施，炼油的啊，还有相关的配套设施，这是第二层。第三层直接把你的油田炸掉。这个打，现在封锁你这个荷姆斯，只是让你油运不出来啊。我这个后面这几个地方，你油也根本都生产不出来了。那个基本上就是美国所有战略学家，还有这些国际战略学者，包括这个中东的这一些产油国家来讲，他们最怕发生的事，因为这个伊朗已经证明他可以做得到，没错，而且以他现在的打击能力来讲，他只是不打而已。所以现在整个局势的变化，等一下我回来就要讨论是说，3月底4月初，川普呢没有任何意外的话，应该就是要到中国大陆去访问了。但是他原本所计划要跟中国大陆国家主席习近平在谈的时候呢，那手中的油的这个筹码是不是因此有改变？马上回来。中美互动牵动全球，美中竞争，地缘争霸，外交、军事、科技、经济。多元观点，权威分析，一同掌握2026全球新秩序、新赛局。每周6日，寰宇全世界带您走进全世界。欢迎回到我们的节目。3月底4月初，中美两强的元首习川会现在也是备受全球的关注啊。那么，中国大陆外长王毅呢，最近在两会记者会上也表示说，今年是中美关系的大年，高层交往的议程已经摆在我们的桌面上，而现在需要做的是呢，双方为此做出周全的准备，营造适宜的环境，管控存在的风险，以及排除不必要的干扰。美国财长贝瑟呢，也就会在下礼拜，也就是15到16号。跟中国大陆国务院副总理何立峰在法国会晤，预先为3月底登场的习川会经济议题呢一些相关的议题要先进行磋商。彭博也报道说，3月已经过去一半了，但是到目前为止呢，中方还没有恢复采购美国的大豆。路透也报道，川普在2月和习近平通话之后表示，中方正考虑把这一季美国大豆的采购量提高到大约2000万吨。可是对于这样的一个说法，中方目前都还没有进一步的证实。那我们怎么看这个在大陆这边，目前对于川习会在即这一张仍然压在手上还没有打出来的大豆牌，大使怎么看这件？我觉得现在这个川普现在面临自己最大的考验了就是说，你如果这场战争你也没打赢，还继续打，然后3月底又到了，你非要到北京，你有什么底气？你去求习近平主席说来协调一下嘛，来调解一下嘛。所以中国大陆来讲的话，就变成就是说，对美国现在的牌是非常的多，很多牌都是川普自己打坏的。对，现在基本上能够跟所有世界国家都还能够通上话的。都还能够得到别人信任，愿意你帮他助他一臂之力的，全世界而言只剩下中国大陆，美国现在的这个很多人都是怎么样？不是落井下石而是隔岸观火欧盟不是国家不都在隔岸观火吗？那想落井下石的不是很多吗？对，看美国笑话的都很，那怪你就多行不义嘛。而且原本这个川普在到中国大陆访问之前，包括先前对委内瑞拉出手，到最近的对伊朗动手其实是不是盘算的就是透过这个能源上面能够有一张牌，结果现在打的也是一塌糊涂。川普当然他做事一定有他自己的理由啦，不过我觉得这个现在这个打伊朗的话，纯粹是他在见到一次一个饵，然后呢他没有深思熟虑就赌下去了，就把那个饵吃下去了，结果没想到这个饵是毒饵，这就是伊朗的这个饵是什么呢？就是说，可
可能以色列告诉他，我今天我可以把他一网打尽，40几个头都弄了，那你要不要加入？对，美国就加入啦。对你前2天才跟人家谈判呢，你在谈判桌上还谈得有这个好，这不收获很多吗？对，不讲武德到这种程度，在谈判时候跟人家就出手打人家，可是你期望的东西都没有实现嘛。对，所以川普，我觉得他当年会在这个大西洋城开赌场，我觉得他就是很相信赌博。可是你要记住啊，他的大西洋赌场是垮掉了，所以他是一个烂赌徒。那我现在甚至怀疑他的医生都是在这几个关键点，他做了赌博式的决定以后，他尝到甜头，所以他在很多时候就是愿赌。政治人物你不能赌，你要100%。我现在就是看他怎么样自圆其说哈，因为这个川习会马上就要登场，之前也看到是中间有一个联动，是美台军售会不会因此有一些变数？因为呢，路透引述了知情人士啊这个说法，他们独家报道指出说，总价大约是140亿美元呢，折合台币是4500亿的这个军售案，包括有什么呢？有先进拦截飞弹在内的这个对台军售案的方案都已经准备就绪了，但会不会成为到时候川习会的角力之一？因为呢，只要川普批准这个对台军售的方案之后呢，就会进一步公布，而预计时间就会在月底这个川习会之后来对外公布。那报道也说呢，这将会是如果真的公布以后通过以后，会是台湾史上最大规模的军购交易。这个方案内容呢，主要是爱国者3型的飞弹，还有呢，包括国家先进防空系统也就是 NASAM 这个防空飞弹相关的内容。但中方的外交部发言人郭家坤对此则回应表示说，中方坚决反对美国向中国台湾地区出售武器的立场是一贯明确的。好，所以现在看起来，这个最后的发展尹老师觉得会不会是中国照骂，美国照卖，台湾照买的一个另类平衡？但是我们合并最近的伊朗的一个战事来看刚刚大使也特别提到了这个鹰击12的出口型的版本 CM302 反舰飞弹，到目前为止中方的说法是都还没有卖。好，那会不会用这个方式来作为一个反制中间的联动？我们先说这一个中国会不会卖给这伊朗这一个鹰击102好了，鹰击12。可我这个人会认为，就算他要卖，但是你要运进去，你要怎么运？这个你要走陆路吗？还是其实现在已经说实在，现在是一个远水救不了近火的状况。你现在的一个中国要提供任何的武器，或许无人机是最实在、最有用的一个方式。那你说你现在这个时候才提供这一种鹰击12这一种飞弹的话，我会觉得是一个远水救不了近火。所以其实说今天这2件事情，或许是有一点我们必须把它分开来看。中国对伊朗的支援是不是要透过军售，还是透过其他的提供无人机？我觉得这比较有可能。但是就一个美台军售的一个角度来看的话，的确是他卖他的，他骂他的，他讲他的。可是其实这一个彼此之间的互动，我们也可以去看到，川普为什么在这个时候要放出这个新闻出来？最大的原因就是他不希望回归到6项保证的问题。就是之前有一些民主党的一个就直接说，你川普这违背了6项保证，你这个川普呢，你这一个你是跟中国已经谈妥了才决定要军售，他绝对不希望烙这样的一个画饼给民主党。因为最直接的就是说，好，不管有没有让美国再次伟大，不管今天这一个农业州买的这个大礼包有没有，可是接下来他要面对最直接的问题就是期中选举。期中选举的一个状况，会不会反而让民众对于你川普领导的共和党更加的反感？那最后让川普形成一个跛脚政权，这个是现在川普最怕的一件事，因为其实还没有跛脚，还没有出现这些状况，在去年就发生过了，他的一个预算嘛，总预算这个没有过，所以联邦政府要关门，那一次关门就延长了这个史上最长的一段时间。这个关门对于今天大家对于川普或对于共和党，甚至是对于你自身本身的一个势力，或者是你本身的一个声势来说，绝对是一个打击啊。所以其实现在对川普来讲，他为什么这个时间点要去宣布说出售这些东西，是有他政治上面的一个考量的。而且这个政治上面的考量，我们接下来也可以去合并到中国这一边，会不会也有人担心是不是会有军演啊什么等等的。可是我个人会认为，这是出售的是防空飞弹，跟海马式不太一样。所以其实对于中国来讲的话，你美台军售，如果你没有去踩到攻击性武器的这一条红线的话，那基本上两边是可以有一个彼此的一个默契。是，现在其实马上要到3月底哈，3月底那到4月2号就是全球关税对等关税要满1年的这个时间了。那当然这个最近在
关税满1年之前呢，也看到美国贸易代表署最近也出招啊，那抛出了一个震撼弹，他们正式呢对于台湾、中国大陆还有欧盟，总共有16个贸易伙伴启动了301条款的调查，准备要重手打击长期针对产能过剩跟不公平补贴问题啊，要来做一些事。那先前这个全球关税计划呢被判定违法，所以呢，川普政府呢就马上转向法律基础更稳固的，用这个1974年贸易法，也就是122，那试图呢在7月临时关税到期之前呢，先帮美国制造业再建一个新的防火墙。中方商务部呢13号也针对美国要启动这个301调查回应说，美国的做法呢是典型的单边主义行径，也表示中方将会坚决捍卫自身的权益。最近提到这个301啊，大家也在跟这个对等关税来比较哈，它会比对等关税的威力更强，还是说其实看法现在好像是说差不多？哎，老师觉得呢？第一个，美国从一个3.5%这个国家哈，变成一个15% 的以上的关税国哈，所以全世界最大的先进国有一个开发中国家的关税率哈。那目的就2个，第一个是解决政府贸易赤字，第二个是发展美国的民主工业。制造业在美国占 GDP 要从9%拉到15%到20%，变成全世界最大的制造国。那关税就是设在这个10%到50%，最低的英国、新加坡贸易顺差国就是10%，最高的这个 adversary 中国就是50%，因为超过50%以后没意义，就是 diminishing return。那不管是 IEEPA 也好，301也好，只是一个说法跟一个手段。但是我们来看哈，简单数学。从中国出去，假设是1块钱，到美国消费者价格弹性应该是4块钱，也就是说，如果40%的关税到美国消费者手上应该是10%，超过10%就是一个利用通膨预期做一个价格的哄抬。那整个供应链里头有上游的原料制造跟出口商在中国嘛，哈，在美国有进口商品牌通路到消费者，原则上大家都要分摊一点。但是最终是中国的工人分摊最多，为什么？他面对的是中国产能外移没工作，或者说他工资砍半，达成这个效果。那中国的国策要做改变，人口是美国的4倍，不应该用1/4的价格出口到美国去。中国过去的政府补贴造成这个产能过剩，现在应该是要补贴人民扩大内需，它可以用1/2的这个价格。就输给美国1/2的价格，就可以创造一个美国2倍大的内需市场，所以整个国策需要做改变。OK， 好，等一下呢，说到中国大陆啊，我们要来看一个最近在大陆在网络上特别是热议的一个现象跟话题啊，就是养龙虾。这养龙虾呢，指的是一个把 AI 代理安装跟整个使用的过程啊，他们叫做养龙虾。但究竟内容为何，我们等一下回来继续聊。中美互动牵动全球，美中竞争，地缘争霸。外交、军事、科技、经济，多元观点，权威分析，一同掌握2026全球新秩序、新赛局。每周6日，寰宇全世界带您走进全世界。好，回到节目，我们继续来看的是 Morgan Stanley 呢，他们最新发表了中国大陆 AI 人工智慧图像处理器，也是 GPU 的相关报告，显示呢，中国大陆 AI 晶片的市场规模将在2030年达到670亿美元。这意味着2024年到2030年的这个年复合增长率呢达到23%，也预计呢中国大陆的 AI 晶片到2030年这个自给自足率将会达到76%。主要的原因呢是中方透过扩大晶片晶圆厂还有设备规模来弥补在制程技术上面劣势的这个本土化战略正在持续的发挥效果，取得成效。所以呢 ，Morgan Stanley 呢就特别持续看好中国大陆 AI 半导体供应链，包括像是中芯国际、北方华创还有 MPT 等等的厂家。那现在看到是 AI 晶片的自给率超过70%，我想先请教安雅老师您怎么看？这对于中国大陆的内部，尤其是半导体产业，还有 AI 生态链会带来的影响是？我想几个层面就是说 NVIDIA 的速度迭代太快今年下半年就要从 GB300走到这个 Vera Rubin那晶片越来越热，所以让台湾的散热产业有一个蓬勃的发展。现在为了增加一点点效能，代价是倍数
那中国大陆反正买不到芯片嘛，所以冤大头的事就交给美国公司来做。像现在这些 CSP， 它要去用这个发 AI 债，所以它的 free cash flow 大幅下降。那这个 generative AI 最后会变成什么样，实际上是没人知道哈。那中国大陆就换个方式，就是说我们现在就直接开始做一些直接走到 inference， 就是现学现卖哈。那这个large language model 算完以后谁买单呢？因为这些 AI 已经改变让 entry level 没工作，像现在已经 AI coder 都出来了，所以资工系的学生已经不再吃香了哈。那在中国大陆的话，用这个 open source， 所以它就可以更快的像 TikTok 以后像更多像这样的公司会跑出来哈。对。那再来一个东西就是说，中国公司可以利用海外中东市场、东南亚市场，它可以利用那边美国的 CSP 在那边跑 large language model。那还有就是说，它有机会 NVIDIA 的产品，比方 H200，诚如刚才所说的，在下半年就变成曾祖父时代的产品，所以 NVIDIA 基本上库存需要大清仓，所以你可以用很便宜的代价去买它。所以在中国境内，你用中国比较落后的芯片，用 NVIDIA 打折的产品，中国境内基本上用 SLM 这些 inference 这些 open source 就可以应用了。在中国境外，你基本上可以用一个夹层，设一个东南亚的夹层公司、中东的夹层公司，用付租金的方式，基本上就可以去发展美国以外的市场。对，您提到 NVIDIA， 因为现在大家也在关注是新一周的这个 GTC， 就是NVIDIA 的创办人黄仁勋，他要这个对外发表次世代的新一代的这种AI 的相关晶片哈，这预料是技术更加的突破，所以。回到说，原本预计要卖给中国大陆这个 H200， 现在卖不卖中国大陆还是这么还重要吗？您觉得？就是这个策略上很清楚。比方说，所谓的美国的 large language model， 因为最终是要消费者应用，所以中国的公司你可以去用别人的东西，回来再用一个 expert model， 用一个 distillation 的方式，还可以达到你的效果。那所以意思就是说。芯片在我们这边觉得芯片很重要，因为我们是台积电。事实上，最终是谁买单，谁付钱，那钱从哪里来？从那个角度来讲的话，基本上有人做冤大头的事情，只要你拿得到钱，你就可以做冤大头的事情。有人可以以小博大，用杠杆的方式达到它的效果，这两个是完全不同的路径。OK， 其实讲到这个 AI 的应用啊，这个中国大陆的 AI 相关应用确实是突飞猛进，而且现在其实应用在非常多的范围。最近在大陆的网上呢，有热议的一个话题啊，就是养龙虾啊，就是在中国大陆的网站上面常常会出现的一大热门字词啊。原因呢是因为这个爆红的 Open Cloud 啊，它的标志呢就是一只龙虾，就是画面当中我们看到这个龙虾这样一个标志。那中国大陆网友呢，因此呢，把这个安装跟使用的过程就称之为养龙虾。它意思就是说呢，安装一个属于个人的 AI 代理啊 ，AI agent。3月初，深圳腾讯总部楼下出现了这么一个画面啊，科技赶集的画面，就是工程师呢，大家都摆起摊位，在那个现场免费帮排队的民众安装这个 Open Cloud 啊这样的一个软体。那么使用者呢，只要把这个 Open Cloud 安装在自己的电脑或者是云端，就能让 AI 自动去帮忙来写周报啊、整理资料啊，或者是寄送 email， 还有呢制作简报，甚至能够执行自动化流程相关的工作。那目前包括了阿里、还有字节跳动、腾讯，甚至连辉达都推出了自家的小龙虾。好，那所以从安装升级到安全啊，每一个层面其实都是 AI 应用的商机。像这个 Open Cloud 呢，它的软体确实100%免费的，它都是开源的这个免费的项目哈。那但是呢，把它装进到电脑云端呢，接下来才是烧钱的开始。那从每个月$10到$30不等。它会帮你就应用在不同的这个文书处理啊，或者一些回信啊，简单的一些任务。那另外，如果你付$70到$150哦，这样的一种高频率的任务的话，就会有多工具的串接，还有呢，它会让你跑比较长的这个流程。所以现在呢，新加坡南华早报他们有报道说，这个 Open Cloud 在去年11月推出之后，就受到矽谷极客圈的追捧。那在今年农历春节前后呢，在大陆瞬间的爆红。
所以我先请教林老师怎么看，就是这个 Open Cloud 所造成的中国大陆养龙虾的一个现象。OK， 针对这个我还特别赶快就是在看一下、恶补一下这个东西到底是蛮新的。说实在啦，现在的话我们在使用这个 AI 啦还是什么的，一般来讲的话，可能像 ChatGPT，或者是很多的一些各式各样，有的是做简报比较强，有的是分析什么比较强。可是现在这个所谓的一个养龙虾，它基本上就是它把所有的一些 AI 工具进行一个串联。我用这个比喻好了，如果我今天在一些其他的一些 AI 里面，我问他说 ，OK， 我要怎么样做影片？要在 YT 上面，我希望成为一个直播主，要怎么做 ？OK，ChatGPT 会跟你说1、2、3、4，你要先申请账号，然后如何，你要怎么简化的话，我把连接帮你找一找，但你还要自己去按。可是如果今天龙虾是什么呢？跟他说我希望能够成为一个直播主，那他就主动帮你去申请个账号，那这个账号可能就是这一个什么王老师1、2、3、4要不要？你喜不喜欢？然后再来就是说，如果你要的话，你就说 OK， 他自动帮你申请好了。那你要去上传的话，他也可以跟你说你要的是哪一个类型，等于说它是有一点真正是印象中的人工智慧，不是只有帮你完成报表，它还可以主动跟你说这个报表你可能每个月好这个交通或者是吃喝太多了，你要怎么样节省？如果你要节省的话，我有什么样的一个建议？大幅简化了你在这个作业的流程，在连结或者是在一个概念转换，等于说你只要真的可以做到开口一句话，他就可以去做这样子的一个。像你的虚拟秘书了。可是虚拟秘书的一个问题就在于是说，你真的要回他信吗？比如我只比如说，因为你看我们10块美金就可以帮你回信啊，简单任务。可是他可能回的是我收到你的资料了。但有时我们都知道，在商场上面嘛，有必要那么快回信，还是什么吊他一下胃口，饥饿行销一下，或者是说我们今天有我自己的一些考量。所以其实这个会出现一个问题，就是 AI 的一个最佳解、最适合的解决不好意思，最佳解不一定是最适合的解决。是有时我们有我们自己的一些相关的盘算。那另外一个问题就是说，没有错，我提供给他，可是我们就像我们在用手机就好了，很多时候要说你是否要提供权限。那今天我每一个高频的一个任务啦，或多工具的串接，好歹我的一个通讯录一定要给他吧，不然他怎么帮你回信，帮你去做自动的工作？或者是说我的账号如果就给他，那哪一天他是不是有可能密码或什么会给我变换呢？或者是说他上传的一些我或许不是那么想要这一些使用的资料数据，那这一些会不会给我自己带来一些困扰？所以其实这又会回归到一个不管是资安也好，或是我们自己在授权使用的这些上面也好，会不会未来的一些这个人工智慧固然有它的帮助，有它的一个强项，但是当我们给予它更多的一些资讯的时候，会不会哪一天他也生成了另外一个，比如 YT， 他又自己生成了一个账号，要跟你打对台？那大使觉得它会被变成一个 AI 应用服务的一个新的赛道？我觉得一定会的哈，它是有缺点的，可是它的这是一种科技的大突破，它是一种创新，它是一种创新，它提供的只要是便利啊，那提供的是更高功能的哈，更涵盖更广的服务的话，那它等于是在指挥你的已经既有的其他的软体，它可以把它整合起来一起作用啊。它的问题现在缺点就是在它的安全的问题啦。你的那个你必须要把系统权限哈，它交给这个哈，这个叫什么虾？这个叫龙虾龙虾。那还有就变成就是说，它这个系统权限开了以后，它本身的防护安全措施是很薄弱的。所以你被恶意攻击的时候，可能你发了一封邮信，可能是别人那个恶意的骇客叫你发的邮件。那一发出了100多件、200多件，都有你的名字，你那个灾难已经造成，你还不知道，所以这个是它的缺点。不过我认为任何科技都有它的优点跟缺点啦。不过这种科技出来的话，那一定是将来是。